大家好，我是超子。为什么烧烤店烤的生蚝和蔬菜都特别好吃？饭店用的蒜蓉辣椒酱是怎么做的？蒜蓉辣椒酱怎么做才不苦、不黑、不绿，蒜香浓郁？今天我就把这款秘制蒜蓉辣椒酱免费分享给大家，可以用于烧烤、蒸菜、炒菜，味道嗷嗷香。首先准备去皮大蒜500克，先用刀把大蒜的根部去掉，全部处理好以后，用刀把它剁碎。最好不要用绞肉机来绞，刀剁出来的蒜蓉炸出来才会更香。剁成绿豆粒大小就可以了。全部剁好以后放入盆中，用水清洗。清洗的目的有2个，一是洗掉蒜蓉的粘液，从而炸的时候不容易粘锅底，不容易炸黑炸苦。再一个就是去除蒜蓉的辛辣味。洗好以后，用一个干净的纱布攥干水分，然后分别放到2个碗中。1碗是蒜蓉的2/3，一碗是1/3。准备少许小米辣，用刀切碎剁碎。不吃辣的可以不放，小米辣的多少根据个人口味。再准备少许洋葱丝、姜片、角葱、花椒、八角2-3片香叶。先用清水把香叶、花椒、八角洗净，然后控水备用。锅中做500克植物油，油跟蒜蓉的比例是1:1。放入洗净控水的香料，小葱、洋葱、姜片。开大火将所有的小料炸干炸香，这个过程大概需要5分钟左右。彻底炸香，炸出香味，炸至变色以后，将残渣打出，分2到3次放入多的1碗蒜蓉。放的时候用勺子轻轻的抖，防止蒜蓉溢锅。千万不要一下子把蒜蓉全放进去，否则油会溢出来，相当危险。这也是一些经验和技巧。全部放进去以后，开大火炸，这个过程家庭小灶，大概需要3到5分钟左右。炸至蒜蓉全部飘起时，微微变黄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改开中小火，放入准备好的小米辣，继续中火熬30秒左右。放入另1碗少的蒜蓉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金银蒜。2种蒜口味叠加，口感才丰富，蒜香才浓郁。继续开中小火熬1分钟左右。接下来调味，放入蚝油30克，鸡汁20克，也可以用鸡粉来代替。盐10克，白糖5克，胡椒粉少许。调料全部融化以后，关火，蒜蓉辣椒酱就做好了。可以用于烤生蚝、烤扇贝、烤各种蔬菜，也可以用来蒸虾、蒸扇贝或者蒸各种蔬菜，味道都嗷嗷香。熬蒜蓉的油可以用来炒菜，味道超乎您的想象。前段时间有个粉丝朋友说娃娃菜怎么做好吃，今天我们就用熬好的蒜蓉酱做一道蒜蓉粉丝蒸娃娃菜。娃娃菜洗净切成小段，粉丝提前泡软，放入蒜蓉酱，搅拌均匀，放入盘中垫底。锅中做水，放入少许盐。水开以后，放入切好的娃娃菜。再次开锅以后，在锅中煮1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减少蒸制的时间，还可以去除娃娃菜的生菜味。煮好以后，彻底压干水分，放入盆中，加入1勺蒜蓉辣椒酱，搅拌均匀，放入盘中，摆好队形。再浇上一点蒜蓉辣椒酱，上锅蒸10分钟左右。10分钟以后，将蒸好的娃娃菜取出，撒少许迷人的小葱花。酒店做的话，再呲一点热油，把香味呲出来。家里面做清淡一点，就不用浇油了，浇少许蒸鱼豉油。一道蒜香浓郁的蒜蓉粉丝蒸娃娃菜就做好了。我这款秘制蒜蓉辣椒酱可以商用，可家用，不要大家1分钱，只要给超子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后续还会教大家更多的菜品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点赞，再忙再累记得按时吃饭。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